适合隐蔽，哪个地方适合急行军。闪开！怎么样？都没事吧？没事，没事，继续前进。是。 其他人，继续，快走！
别动！抗战！队长，抗战，你那边怎么样？折了俩。现在这个溶洞，就差这个右侧没有走到头了。大家伙注意警戒，出发！注意警戒。走吧。你走，我断后。 里边有一伙蓝军，先别开枪。看到没有，那个马蜂窝？可这到底是我们的战友，这么做会不会太狠了？对呀，太损了吧！小子们，你们要学的还多着呢。牛副队长的损招多着呢，够你们学的。走走走。队长，这是军靴留下的脚印，但是不是咱们部队人留下的。现在情况太危险了，我们赶紧撤。撤，注意警戒。没事吧？郑帅、白航、于四福跟我一组。是。抗战，你们一组，从这上，我们从这上。是。小子，上！
这儿没路了。那你还不给电子地图拿出来，看看有没有其他路可走？报告，没有信号，什么都看不见。哎，要不这样吧，我们手拉手握住天线，这样可以增加信号的强度。你多大的人了，开什么玩笑？哎，我说的是真的，没开玩笑。人体是导电的，这样就等于是延长了天线。哎，来试试，来吧，就这样。来，手给我。怎么样？有了，信号非常清楚，看见了吧？还郑帅这知识小百科不错吧？啊，我们现在有2条路可以选择，但是最近的一条也得翻过2座山，穿过1条河，总路程要128公里，是吧？红队成员啊，真是什么招儿都想得出来。随机应变，一切从实战出发。郑帅，你这柴火快点，都快灭了。来了，行不行啊？郑帅小子，你们那柴火过来没有啊？哎，来了，这边有个大个儿。等。哎，柴火差不多够了吧？不行，一会儿得烤鱼啊，是吧？哎，他们这菜怎么还没个种？老板干嘛去？老板，不行，看我带来什么啦？好多东西来了。哎呦，这么多呢！山药，哎呦，不过不是咱们河南的。哎，人子佛，菠萝。哎呦，哎，不是你弄一根雕干嘛呀？这怎么烤的？大个的，你这只能摆在家里啊？可以啊。还有山药，还有啊，菠萝啊！哎，班长弄什么好吃的呀？哇！嘿嘿，小白兔，你瞎呀？那是黑的，小黑兔，嘿嘿，真可爱。我烤了吃了。哎，牛队，这多可爱啊！别吃了，舍不得啊？那我给你一个舍得的啊？什么呀？把眼睛闭上。嘿嘿，你猜什么？另一只小白兔。睁开眼看看吧。哎呀！别慌！老板，不，哎，牛队，这还是你补吧？你试，班长，要不你补吧？哇！站住！别跑！都没有。早就该换岗了，你怎么不叫我？我不累，溜达挺好的。每次跟你执行任务，都是你一个人值夜，一个人连着扛好几个大夜。你现在嘴上说不累，回去就不是你了，一睡就是3天3夜，好不容易放3天假，全让你给睡没了。那点破事我早忘了，你还记着呢？当然记得。老牛，你说这和平年代没有战争，
要是真打起仗来，我要是牺牲了，你会不会想我？比谁都不要嘴，吃饱了撑的吧你？我都牺牲了，你不想我？想不想？想不想啊？我看你是有病，有的说嘛，没得说你就别说。你不愿意干，就申请复员。我告诉你，康震，你还有我的战士，谁都不能离开我。回去，要不你在这吃饱了撑的。据悉，海城武警这次大规模演习是为了锻炼广大官兵在恶劣情况下的反恐和处置突发事件的能力，规模之大，时间之长是近年来少见的。红队成员将穿横原始森林，途中历经艰难险阻。本台记者继续跟踪报道，将第一时间发回现场画面。通知他，任务取消，马上离开那儿。听明白了吗？不走寻常路，果然是牛副队长的风格。看，这些突击队员已经通过死亡谷向咱们走过来。看来呀，我们得好好招待招待他们。我听你这话的意思，你又有什么坏点子啦？我们作为蓝方队员，要想方设法的给他们制造麻烦，不达目的不罢休，否则呀，达不到实战演习的训练效果。对，哎，我觉得要不再给他们增加点难度。哎，你说，咱们一到哪儿才不容易被他们发现？哎，俗话不是说得好吗？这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你觉得呢？看来咱俩得找个安静的地儿待会儿。可以啊。各单位注意，各单位注意，以指挥中心为圆心出发，同时注意隐蔽。走。他们不是知道我们要来，全都投降了吧？马新天，永远不要低估了你的对手。文教导员的指挥作战能力够你学800年的了。这个废弃的造船厂这么安静，附近应该有埋伏。如果有埋伏，我们就直接把他引出来，打他个措手不及，把遭遇战变成阵地战。但是咱们还是锁定不了蓝方的指挥部具体位置在什么地方。队长，我觉得这只是个圈套，即使我们将计就计，也无法找到蓝军的头目。要不这样吧，我绕到敌人后方，渗透到他们内部，或许会有点小意思。队长，我申请跟郑帅一起去。就郑帅一个人去。郑帅，注意隐蔽自己，别打草惊蛇。一会儿我们行动了，你反方向出发。是。咱们现在随时可能进入蓝方的埋伏，他们以人多为优势，我们随时要保持战斗状态、战斗队形。白航、于四伯、廖耀山，一会儿跟我从左路突击搜索。明白。康震，你带下剩下的队员从右路突击搜索，都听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行动！
你们女子特警队在这次全军比武中真是身手非凡，这次非常感谢能够来指导我们的实战演习。我们也听说了你们的训练成果，希望有机会在战术上彼此切磋一下。好的。讲，对方已落入陷阱。别动！撤！以他们的性格，肯定负隅顽抗。不过这先机啊，在咱们手里。 从性格上来讲，他们是宁可战死，也不会束手就擒。但是从能力来讲，他们也有能够组织力量以少胜多的时机。所以啊，随时警惕，注意动向，向我报告。是。这是个陷阱，你那边怎么样？安全。郑尚还没回来吗？没有。咱们得集中兵力，向一个方向突围，大家注意警戒。是。一切顺利啊！你把他们说的这么厉害，咱们在这儿悠哉悠哉的，不太合适吧？牛副队长的特点。 就是刚劲十足，他带出来的兵多少也有他的本性，所以呀，我要给他们补上这一课。要赢我，光靠硬碰硬是过不了关的。有你这句话，我心里可踏实多了，我就舒舒服服的喝我的咖啡了。
喝，万一要是他们赢了，咱也喝饱了，不亏。避起锋芒，诱敌深入，再来个瓮中捉鳖，有意思。好，温教导员不愧是个博士，果然高明。谁呀？嘘！老弟，告诉你，按照游戏规则，你已经死了。
大哥，在呢。德行。时间差不多了，胜负也该揭晓了。报告这么长时间没来，不会出什么事儿吧？我这心里不踏实呀。报告，战况如何？战况就是我们大获全胜。你们被击毙了。老牛，说，我的兵老牛了。你的兵，连你都说我的兵，混球！郑帅那小子精灵鬼怪。老马有新情况。报告支队长，特战队集合完毕，请指示。同志们，这次配合警方的抓捕行动，务必在24小时之内完成。明明到。这次行动由你带队。报告支队长，坚决完成任务。出发。向左转，步走。我是千指，请讲。发现可疑人员在 A4大厦机场正在游行效忠，要求和对原路返回沿岸区域。情报将告知。明白，完毕。快，跟上！大家小心！自由组合，地毯式搜索，行动！是。
快走！别动！这是一个职业的急救手，不是咱们追的那个逃犯，咱们就在他视线里，跟着我，记着我常说的心枪合一嘛，眼到哪儿手到哪儿，枪到哪儿，慢点。那是有啊！
我提醒你们，在这里没有任何理由可讲，只有服从。表现不好的，我有权利随时开除你们。看不下去，你们有权利申请自动退出，你们可以叫我牛魔王。但是，我这儿可没有芭蕉扇，想要翻过我这座火焰山，那只能凭你们的本领，没有造化可言。你说和平年代没有战争，要是真打起仗了，我要是牺牲了，你会不会想我？一拳都不要嘴，是我撑的吧你？我的牺牲你不想我，想不想？想不想？是，我看你就是有病。有的说吗？你没得说就别说。你要不愿意干，就申请复员。我告诉你，康震，你还有我的战士，谁都不能离开我。老牛，老牛！有没有希望参加明年的世界春酒大赛？他们呀，我看还得老牛带队。那我不听您的命令。牛副队长带队，实现这个目标绝对没问题啊！上次比赛，牛副队长带的队伍以总分886的成绩名列第1啊！团队长，照您说这事儿，孙教员，我要是不拿第1，到我手中。
咋不吭一声就走了啊？你不是说好了年底给娘领个媳妇儿回来，明年让娘抱孙子的吗？你怎么说话不算话呀？你就这么嫌你得他走了？你不孝啊！看看呀，再看看呀！娘哪疼你不孝啊！牛一鸣同志是最坚强、最忠诚的钢铁战士，他的精神和力量，我们将永远铭刻在心。全体战友，向英雄敬礼！我想请个教。你们这群废物，都把我的话当耳旁风了是吧？你们知不知道打死的这个人是谁？特战队的副队长！你们还挑衅似的开那么多枪，你们是活腻了！先生，不就杀死一个特战队副队长吗？有什么了不起？混蛋！你们知不知道挑衅蓝军是什么后果？现在我们所有的行动都比以往更有难度大。他们会用全部的精力来对付我们的。孙总，今天死的那个人是我之前的教官，我想去看看他。
去快回，还有要事要办。是。你说，不就打死一个特警，有什么了不起的？特警打死一个少一个惨。龙哥，龙哥。抓住凶手，绳之以法。我想这件事情会直接影响到战士的情绪，要将这种情绪转化为前进的动力。鼓舞士气这个任务，文清就交给你了。是。太过分了！他以为就他自己难受吗？他一个人跑了算什么事儿啊？他现在连江队长都不理了，肯定是崩溃了呗。崩溃算借口啊？这就是没良心、没责任感，逃避现实算什么男人？可话说回来，牛队还不是为了救他，那他更不应该走。完全就是不负责任。说心里话，我最看不上这样的人。说什么呢？谁不负责任了？你们两个说话给我注意点措辞啊！咱们已经失去了一个战友，不允许你们再伤害另一个战友。他才不是我们战友。没完了。你说他去哪儿了？不是，你说他还会不会回来了？啊？哎，你说他这次该不会振作不起来了吧？老白，你能不说了吗？啊？我这不也是担心他吗？你这突然不说话了，你算什么呀？婷婷，你看见郑帅了吗？他不是跟耿队长还有温庆杰请过假了吗？这个我知道，他有没有跟你说他去哪儿了？坏了，他会不会又去找那个杀手报仇去了？哦，不，应该不会。虽然这个事儿对他打击很大，也不至于失去理智啊，应该不会。行了，你别多想了，我再找找去。金龙，吃饭啦！今天做的都是你爱吃的菜，先喝个汤啊。你这是怎么了？你不是从来都不喝酒的吗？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了？
我的教官牺牲了。体力不平衡是吧？那我给你平衡平衡。挺香吗？我给你3次机会，你可以不择手段，我一招制敌。机会之间，我提问你回答，我说开始就开始，我说停就停，你行吗？行，开始。在敌人面前，你要比敌人更抗揍，你才能击倒他。提问，你是什么人？我是军人。第2次机会。你不光要会打，还要会防守。第2个问题，你的任务是什么？副总，我不打了，打不过你。想分散敌人的注意力，你就不能让敌人知道你下一刻想要干什么。第3个问题，我能先问你一个问题吗？说，你为什么每天这么折磨我们？你为什么让大家恨你？军人都别无选择。我问你一个问题：特战队员必备的条件是什么？意志。错，是心智。小子，记住了。我的事业正在蒸蒸日上。吃饭。要是还想扛下去，不想退出，那就我快点！你造反给谁看了？你给我看了吗？你不愿意输，现在就给我走人！我现在就把你送回板头队。我要不把你送回去，我就不叫牛魔王。我想打谁就打谁。战友是跟我们周身肉死的兄弟，在关键的时候会为我们挡子弹，在危险的时候会推我们出一把。你呢？你这种永远不懂战友的人，这早他妈应该下地狱！你的话伤着我了。一个优秀的特战队员，一个钢铁般的战士，他居然不允许，你舍不得，用你死也好，谎言来欺骗自己这颗热血的心。
30功名尘与土，8千里路云和月，莫等闲，白了少年头。军人代表的不是一个个体，它代表的是一个国家的力量，一个民族够不够强大，肩负着人民的卫士、国家的尊严、国家的荣耀。一个合格的军人，视死如归的在战场上奋勇杀敌，那是因为他心里有一面他用命捍卫的旗帜。有了这面旗帜，他就能在战场上使敌人很渺小、很脆弱、不堪一击。有了这面旗帜，那就战无不胜，攻无不克。如果你们感悟到了这面旗帜的神圣，能用生命来捍卫它，那么你们将是世界上最强悍的中国军人。那是有啊！把你们班正帅给我叫出来！对，把他给我叫出来！装什么装？正帅人呢？哎呀呵，提纪律了吗？直接躲起来了。这就怂了，一帮缩头乌龟！你们说话别那么放肆！谁不知道你们后的本班人啊？正帅当了凶手，你们就没有责任吗？说什么呢？说什么呢？说什么呢？你们都是特战队，值得骄傲的队员，因为你们都是经过牛副队长艰苦考验，得到他认可的合格战士。但是今天我看到，你们因为牛副队长的牺牲而互相伤害彼此，我坚决反对将牛副队长的牺牲归咎到任何一个人身上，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承担这种责任。你们应该清楚地记得牛副队长是怎么教导你们的，你们更应该清楚地记得当初你们对牛副队长从不服、恐惧到敬佩、爱戴，牛副队长的精神和意志教给你们的不是伤害彼此和推卸责任。你们抬头看看，你们是怎么齐心协力让我们的国旗在魔鬼训练营飘扬起来的。国旗是一个国家的象征，而我们武警战士就是为了国家的尊严和和平而奋斗终生的。这是一种责任，是一种使命，更是一种荣誉。每一次的野外生存训练都把你们折腾得体无完肤，每一顿只够塞牙缝的残羹冷菜还让你们在臭水沟里吃。那时候你们每一个人一定恨得牙根痒痒。牛副队长总是对你们说，真实的战场比魔鬼训练营更残酷，真实的敌人比牛魔王更残忍。你们肯定不理解，你们肯定在埋怨，甚至你们肯定在反抗。他这么做就是为了在训练中让你们锻炼生存能力，在绝境中逢生。就像我曾经说过，要把你们深深地打进泥里，你们才能开花结果。你们就是这样一次次的在艰苦卓绝的锻炼中成长起来的，光荣地成为特战队的正式成员。请特战队的每一位队员回头想一想，你们在魔鬼训练营中的每一个细节，你们最痛苦的时候，最想报复的时候，仔细地想想，你们在牛副队长的身上到底学到了什么？不仅要学习他的技能，更要学习他的精神。向牛一鸣同志学习！向牛一鸣同志学习！向牛一鸣同志学习！
来介绍一下，这位就是黄俊龙先生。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俊龙啊，以后这条韩线就交给你来处理。是的，孙先生。我一直很看好你，你也从来没有让我失望过。Chess。这段时间，他们的士气是上去了，但是也看得出来，每个人的心里都憋团火。这时间长了，可不是个事儿啊。毕竟，心理上的伤是很难愈合的，这个坎儿恐怕一时半会儿是跨不过去。别说他们了，我心里还憋着火。大家的心情都是一样的。哎，耿队，调查方面最近有什么新的进展？还是老样子，没什么线索。我跟支队长提过很多次，让我也介入调查，都被他顶回来了。这方面，我想马支队长有他自己的安排。他们的士气是提升了，可是情绪上还是有点不大对头。在这个情况下介入调查，恐怕不是件好事儿。这次的对手绝非等闲之辈，无论从专业素养到反侦查能力，都非常的出色。否则，牛副队长，这些我都知道。反正牛一民，他不能白牺牲。牛副队长的仇一定要报。郑帅这小子请假这么长时间，是不是该回来了？应该快回来了吧？班长，咱明天正式训练之前，还是先来个20公里武装拉练吧。对啊，班长，我也同意。我觉得咱们现在训练强度还不够，要不搞个夜间紧急集合，半夜就出发，明天回来正好能赶上正式训练。好啊，提议不错，但是别忘了，一口吃不成个胖子。明天训练的事儿先缓一缓，跟着我去找郑帅。队长，郑帅他现在在哪儿啊？我也只是猜测，别问那么多了，明天去了就知道了。时间不早了，你们早点休息。郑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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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郑帅。咱们分3找，2个人一组，注意安全。行，老班，咱这边行。号。
是他吧？估计是小动物吧。说这小子到底躲哪儿去了？我怎么听见什么声啊？他要是想出来就出来，他不愿意出来算了。